在上一集中，我们提到，要治疗咳嗽，首先需要了解它的根源。接下来，我们将深入探讨不同类型咳嗽的特点，以及相应的预防与治疗方法。急性期使用药物治疗和物理治疗。预防医学，为了更好地应对咳嗽，请向经验丰富的医师寻求帮助，让他们帮助您确定咳嗽的具体原因。无论是病毒感染、过敏体质、吸烟、污染环境，还是生活压力和精神紧张引起的，我们都需要了解根本原因，以便采取最有效的治疗和预防措施。下面5项类型原因告诉你，使用药物治疗和物理治疗，以及预防医学医师会教你保养甚至能根治的方法。病菌感染或过敏体质。过敏性气喘体质的人，在季节交替、温差变化大时，容易因抵抗力弱而被感冒病毒感染，引发呼吸道黏膜慢性发炎。治疗方式包括使用抗组胺药、吸入型类固醇以减轻过敏反应，以及在症状严重时使用支气管扩张剂。预防和保养，除了可接种流感疫苗，避免接触过敏源，需抽血检验了解自己的过敏源，还需定时补充益生菌，以调节体质，并时常保持室内空气清洁和湿润。抽烟、污染环境下工作，这类人群因长期暴露在烟雾和有害物质中，导致呼吸道黏膜受到刺激，引发慢性咳嗽和痰多。治疗方式包括戒烟，减少或避免暴露在污染环境中，并使用祛痰药物和支气管扩张剂减轻症状。此外，应定期健康检查，早期发现和治疗可能的肺部疾病，如慢性阻塞性肺病 （COPD）。生活压力大、精神紧张，长期处于高压状态可能引起神经性咳嗽。这种咳嗽通常没有明显的生理病因，与精神状态密切相关。治疗方式包括减压、调整作息，必要时寻求心理咨询，或接受抗焦虑药物治疗。放松训练，例如瑜伽、冥想、深呼吸、运动、爬山、游泳、有氧运动也都有助于缓解症状，并且能锻炼肺活量，改善体质。慢性疾病患者，如患有胃食管逆流的人，咳嗽常由胃酸逆流刺激食道和咽喉部位引起。治疗方式包括调整饮食习惯，服用抑制胃酸分泌的药物，如质子泵抑制剂，以及在睡前避免进食和抬高床头等措施来减少胃酸逆流。预防和保养则需要调整饮食和作息，避免辛辣油炸、高脂肪、酸性的食物，减少饮酒和吸烟，控制体重、规律饮食等。如果症状持续或加重，应及时就医，寻求专业的医疗建议和治疗。无论是病菌感染、过敏体质，还是生活习惯和环境因素引起的咳嗽，都不该掉以轻心，应该及时就医，遵循医师建议，进行全面的健康管理，这样才能真正摆脱咳嗽的困扰，恢复健康的生活。